么要跟着？这是牧尘的音乐会，有没有搞错？今天带你们几个来开个小灶，带你们走一下 VIP 通道。但是提前声明，你们待会儿不准到处乱跑，给我添麻烦。向东南的学生不能是没有见过世面的样子。向老师，那我们一会儿能见到牧尘吗？当然可以了，待会儿我带你们去后台跟他合影。牧尘脾气很好的。哎，不好意思，这位先生，这里是 VIP 通道。我向东南。哦，原来是向东南先生，你好。确认了吧？哎，等一下，不好意思，向先生，嘉宾名单中没有你。不可能，牧尘亲自邀请我的，还有他们。对不起，向先生，您的确不在我们邀请的嘉宾名单之中，抱歉。向老师，你快给牧尘打个电话，音乐会要开始了。看到门口好像有转票了，要不我们去蹲一站，这里是指望不上了。走吧走吧走吧。蒋杰，你们别这样了嘛，向老师是好心带我们来。我突然有点饿了，要不要吃东西？我还好，刚吃完晚饭。我饿了，向老师，要不你请我们吃宵夜吧。嗯。我突然也饿了，向老师咱们走吧。东南，走走走走。